大家好，我是等键盘等的花都谢了的赤瞳。前段时间蔡瑞上市了一个新品 MX 3.0S， 在京东等了10天之后终于收到了。上市了几天呢，和大家来聊聊这款我认为最值得购买的 Cherry 机械键盘。包装就是很正常的 Cherry 风格，不过背面暴露了这玩意以后要出单色灯和 RGB 版本的。单色灯的话我觉得还没什么奇怪的，但是 RGB 的话我还没见过 Cherry 的贴边五角轴呢。打开包装后，这个塑料袋就真的拉低产品的档次，而且这键盘499呢，除了一个说明书和一个键盘，就啥玩意都没有了。我真的是服了 ，Cherry 是真你妈的抠。外观方面的话，这玩意和普通的键盘还是有明显的区别的。首先是配列 ，F 区和数字区靠得更近，和传统的108有很大的差异，和8496要更像。初上手的话是会比较容易误触 F 区的，需要习惯一段时间。最让我奇怪的是，在 ESC 旁边有一个樱桃按键。作为一名从来不看说明书的男子，我按了一下，发现好像没什么区别。我可是听别人说按这个按键是会出现驱动的，我就有点晕眩。然后我去 Cherry 的官网上下载驱动，发现并没有驱动，应该要在官网放个驱动的。后面也问了一下群友，说要强按就会自动跳出来一个网站让你安装驱动，装好之后再长按就可以启动驱动了。但是我装好之后的话是不会启动驱动的，我还需要点击下这个樱桃悬浮窗才可以启动驱动。那我有什么意义去按这个按键？我不会直接用鼠标吗？我觉得这个功能就你妈逼离谱。好在它这个东西没有做按下急触发，如果是这么做就更傻逼了。而且这个按键在驱动中并不能修改键值，所以我认为这个东西就没什么卵用，就纯玩嘎的。这玩意的外壳相比较同价位的产品是不一样的，用的是金属底壳，外壳整体的做工很不错，阳极氧化的效果也是上乘，这细节要比很多客制化键盘更优秀。这次 3.0S 终于不是像 6.0 一样的压铸铝了。压铸铝去阳极氧化会出现很多问题，所以只能采用喷漆，掉漆不可避免。而这次 3.0S 采用的加工工艺是铝基工艺，阳极氧化上色。阳极氧化的优点在于附着能力好，但是缺点就是不耐硬操，就你用坚硬的东西去摩擦还是会掉阳极的，皮肤接触几乎是不会掉阳极的。回到外壳本身，其实铝基工艺并不算什么特别贵的工艺，成本也不算特别高，但是相比较竞争对手来说，这玩意毕竟是金属外壳。金属外壳的质感是塑料远不能及的，仅外壳一项就比很多同价位竞品好了。侧面呢是2块塑料条，这个塑料条特别难拆，不建议拆了，而且拆几次可能就报废了。塑料条的造型还是蛮精致的，是磨砂塑料和镜面塑料镶嵌组合起来的。中间底部呢有一个 Cherry 的 logo， 还是蛮精致的。顶部有一个 micro USB 接口，这玩意真的太深太窄了，很多线应该都鞭长莫及吧，这谁顶得住啊？好吧。所以这键盘的键线分离就纯搞笑的，你想换都不能换，好吧。整体的外观和做工用料呢，我认为在同价位的产品里没得说，就金属底壳这一手就锤爆大多数竞争对手了。键帽采用的是原厂高度的 ABS 侧刻雷雕键帽，键帽整体的手感较为细腻，我觉得非常的不错。而且空格下方做了向内的弧度，方便大拇指和空格的接触，水口处理的较为粗糙，手感不是那种廉价的 ABS 手感。这套键帽如果拿去零售，99元以下的价格，我觉得都是正常价格。相比较同价位的产品来说 ，3.0S 的键帽呢，在手感方面是不落下风的，在耐久度方面肯定是要差很多的，好吧？有手玩家的话，尽量还是整一套其他的键帽用用。这个键帽有一个地方真的特别傻逼，就它的键帽四周侧边是亮面的，本身吧黑色的东西就落灰就比较明显，然后你又整成亮面，灯光一打，我他妈都晕了，全是灰尘，强迫消费者清理键盘成啦。那你也得送个毛刷什么的，难道我用舌头舔吗？针对粉丝的朋友说键帽更换问题，就我看来是可以适配所有的键帽的，只是说多一颗按键，你需要再买一颗更新键帽补上，增加了更换键帽的成本。不过不换也没问题，就是丑了点嘛。这次我买的轴体是 Cherry 插轴，很多人都在说什么无钢红什么的，其实我觉得无钢茶也不错。和 Felco 相比较，无钢茶的触底手感要更柔和一点，整体的段落感更纯粹。和有钢茶比，没有谁更好更坏的。我只是想告诉大家，无钢茶也是不错的。当然，我觉得 Cherry 的宣传图片上那个按下轴体 PCB 会弯的图片，其实对于 3.0S 来说几乎是不可能做到的，因为 3.0S 的底壳空间很少，其实 3.0 的 PCB 要比349好太多，硬太多，所以这种明显的 PCB 形变不太可能做到，带来不一样的手感，主要还是因为没有钢板。而且实话，我一直怀疑 Cherry 的轴体是不是给自己的键盘用的会更好一点。我用过 8.0、3494、6.0以及这把 3.0S， 无一例外，所有的键盘小键都是非常的出色，很直接的感觉就是没有那么的涩，要稍微的顺滑一点。不过我是没有证据的，就只能口嗨一下。大键的话，其实我是非常惊讶的，大大的超出了我的预期。之前用过的 Cherry 键盘无一例外，大键肉，而且杂音大，就纯他妈的臭垃圾，我服了。
3.0S 的话，触底几乎无肉感，杂音还是有一些的，处于我可以接受的范围内。和这个价位比较好的杜嘉呢，还是有一定的差距。好在 3.0S 是无钢，就很简单，可以直接大力。哎，我操，你妈的怎么这么紧啊？操你妈的 A few moments later， 算了，大不出来了，操你妈的，我直接把你拆了吧，你妈的，这样就可以把瘟疫轴弄下来了。大耗油的话就 OK 没问题了。键盘的 PCB 上预留了灯位，我本来以为是可以加灯的，我试了一下，加了灯之后呢是不会亮的，让我加灯的梦想幻灭了。不过我不知道是不是没有灯控，还是说要等一个固件。驱动方面的话，中规中矩，上手比较简单，也就只有修改键值和红按键的设置，其他的就没有了。为什么我说它是 Cherry 最值得购买的键盘？首先价格不是特别贵，499元，我们都能顶得住。其次是在同价位产品有竞争力，这瓶 Cherry 的品牌，独一份的无钢，绝无仅有的金属底壳。相比较 Cherry 自身的产品，看到 2.0、3.0 那些臭垃圾、几件无穷的废物， 3.0S 至少像个人，全件无穷，而且还有驱动。相比较全系列 Cherry 键盘进步明显的大件，但依旧有一定的进步空间，希望再接再厉。总有朋友问我这把键盘值不值得购买，那么我可以明确的告诉你，你如果能接受多一颗傻逼按键、ABS 键帽寿命问题、一些钢丝针不可以换线，这几个我找出来的大大小小的问题，那么没什么理由不买它。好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所有内容。如果喜欢的话，可以硬币收藏推荐，也可以关注我。再次谢谢各位观众老爷们的观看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了。